啊，尊敬的各位法师、各位菩萨，大家上午好，阿弥陀佛。啊，今天上午呢，我们一起来上课。这几位菩萨呢，他们想忏悔。好，那么我们先来学习一段啊，印光大师文朝里面的开示啊，然后再结合我们这几位菩萨他们讲的这个事儿。那学佛呢，我们要知道啊，释迦牟尼佛对我们一切众生的教育，是让我们彻底明了宇宙人生的真相，也就是让我们明白因果事理，明白这个性相体用真妄啊。那么谁能够对宇宙人生真相明了的呢，谁就叫佛啊。佛呢，不是说指释迦牟尼佛一个人说的啊，佛是指觉悟啊圆满的人啊，谁能够觉醒圆满，谁就叫佛。那么我们大多数的同学呢，都认为我们要求福啊。那么来寺院，很多人都是为了要求福。那么学佛以后啊，才知道是要修福、修福、修慧啊，福慧具足就成佛了。那么佛还在经里面告诉我们呢，说一切众生皆具如来的智慧、德能与德相，皆堪作佛，本来是佛。说我们本来就是佛，我们本来就具足佛的智慧跟德能啊。那么说本质具足，现在怎么没有了呢？啊，我们本质具足的智慧、德能哪里去了呢？啊，佛告诉我们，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我们的智慧、德能被妄想执着给障碍了，啊。妄想执着从哪来的呢？就是我们起心动念啊，迷了造成的啊。那个我们这一念不觉呀，就有因果了。所以说学佛呀，我们要真正的明了这个因果啊，报应啊。如果我们不明白因果报应啊，那我们学佛能不能受益呢？啊，说实在的话，不明因果事理的人就是糊涂人啊。那糊涂人学佛能得利益吗？就不得利益。啊，纵然你天天念佛呀、拜佛呀、烧香磕头，你也不得利益。为什么？你不明因果事理。啊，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啊，那么这个是自然之理啊，是不可改变的。印光大师在文朝里面呢，有这样的一篇啊，就是开示。我们来先学习一下啊。大师的开示啊，就是讲理的啊。那我们在行为上啊，照做的就是事儿啊。人家讲这个道理啊，你要听啊。说你这个事儿啊，这个果报从哪来的？学佛是破迷开悟的教育，就是没有一点迷信，把我们所有的疑惑跟迷茫啊，全部给你解开啊，解开疑惑啊，破除迷茫。并不是让你迷信去，只有学佛了，我们才能够圆满我们幸福人生，才能究竟的解脱啊。我们来看呢，这个大师的开示：人之修福造业，总不出六根三业啊。说我们修福啊，跟造业、造事业呀啊，总不出我们的六根跟三业。六根呢，就是眼、耳、鼻、舌、身、意。眼耳鼻舌身意，一切众生都有啊。眼就是眼睛、耳朵、鼻子、舌头、身，还有我们的意就是心啊，就是你的思想意思那个心。前五根呢属于身，后一根属于心，即意业啊。三业者呢，一者是身业啊。我们要知道，我们造的祸跟福啊，从哪来的？为什么说迷人求佛不求己，智者求己不求佛啊？真正明白的人，他不向外面去求了，他知道啊，祸福乃至成佛都是我们的心造的，他不到外面去求啊。迷惑的人呢，就到外面去求啊。所以迷人求佛不求己，智者求己不求佛。说修行人修什么呀？哎，修正行为啊。那我们每天读经啊，哎，听经啊，就是做一个对照啊。经典好比是镜子啊，
我们每天要照镜子，检查自己的身心是不是清净的，是不是善的。所以说每天不能离开听经读经，因为你每天都要做事儿。我们每时每刻都起心动念，那我们要是没有这个法来衡量的话呢，那我们就不知道自己做的是善呢还是恶，是染污还是清净，那么你就是迷惑颠倒了。我们所有造的业呀，不外乎三大类，哪三大类呢？就是身业、语业跟意业，身口意三业。这个身业呀，有三种，即是杀生、偷盗、邪淫。此三种事呢，罪业极重。我们世间人呢，都很多不顺利的。为什么不顺利呢？我们就问别人。像我们东北啊，大家都去看仙啊，看仙问神呢，抽签呢，摇卦呀，算命看相啊，去问别人。那我们学佛以后为什么说不算命了呢？因为佛教我们要我们自己来检查自己，来对照自己。你的思想言语行为啊，是善的就得福，是恶的就得祸，清净呢就是极乐，就成佛。所以不用让别人看了。我们如果造了这三种业呢，就是叫重罪，杀生、偷盗、邪淫，就造了重的罪业，那么学佛之人呢，当吃素，爱惜生命，那个不学佛的人啊，你跟他讲啊，他没有学的不明白，说要必杀生啊，吃素啊，他不懂，他说那不没有意思了吗？如果不吃肉，那吃活着多没有意思啊。不喝酒不抽烟，那太没有品位了，所以说他就要去造这个业。那么造业有没有报应呢？说凡是动物啊，皆知疼痛，皆贪生怕死，不可杀害啊。那么我们呢，受到一点伤害呢，心就痛了，身也痛啊。那么动物跟我们是一样的，只不过是身体的相貌不一样，它的佛性啊，见闻觉知啊，它的感受啊，都是相同的，都是一样的，它也知道痛苦，它也知道快乐，所以呢，我们如果杀害了这个众生啊，那么就会给众生带来痛苦，那带来痛苦以后呢，他们就要报复我们，那么我们跟他就结了怨了。这个冤亲债主怎么来的？就这么来的，杀生来的，杀生结的就是讨命债的，欠钱的呢，就是讨债的，讨财这个债的，说若杀生而食之啊，则结一杀业，来生后世必受彼杀。就是我们今生啊，杀害动物，杀害生灵了，为了保自己的口福啊，我们要吃它，要杀它，那我们就跟他结了这个杀业，大家一定要相信呢，就是某个人要伤害你啊，他看你眼神不对，你都知道，说这人看我怎么这个眼神呢，你就会想。我什么地方得罪他了？他是不是要害我呀？那么我们的一切的行为啊，那个动物啊都看得很清楚，所以你要杀他，要吃他，他通通都知道啊。然后呢，他产生怨恨心，就跟他结了个业了，结的是杀业啊。他会产生一种报复心理，一定要杀你啊。那么来生啊，或者是无始劫以后啊，这个杀业就会现行现前，现前呢你就会被他杀啊，这就叫互相残杀啊。所以这个杀生的业呢是很可怕的，这几位菩萨呢他都有这个业，杀生这个业。所以我想啊，我们听听祖师大德的开示啊，听听佛的教诲啊，佛教我们第一不杀生，第二不偷盗，第三不邪淫，
这是身善身清净啊，你不照这个业了你就清净啊。第二种是偷盗，凡他人之物不可物予而取啊，就是说别人的东西啊你不可以据为己有啊，就是你没有通知人家你把它据为拿走了就是算偷盗啊，并不是说我拿走借用一下也不可以啊，那人家认为你把我东西给偷走了啊也不可以，说不予而取啊就是偷盗。偷轻物者伤己人格啊，偷重物者害人生命啊，如果你偷的物品呢不是很贵重的啊，那么是不值钱的，那么怎样呢就会丧失你的人格，人家就说你是个小偷啊，是个贼啊，那么你就在社会上啊就没有立足之地了，人家都会防着你，你是个贼。如果你偷的物品很贵重的话会怎么样呢，就会丧命啊，就会害到你自己的生命啊。那么你看我们贪污公款啊，偷税漏税啊，会怎么样呢，哎，还有那些抢劫银行的呀，非法占有国有资产的呀，会怎么样呢，那就是一腿偷盗啊，他会被判监进监狱啊，或者是死刑啊，这有很多啊。所以说小不忍则乱大谋，就是我们学佛呀做人呢应该断掉这个恶业十恶业啊，我们要学习中国的传统文化啊，老祖宗教我们呢要仁义礼智信，要做到仁义礼智信啊。这个仁义礼智信呢就是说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啊，这五种啊，这个善法啊，这五戒就是五种善法啊。但是我们现在人呢很少有人知道这些啊，那么大家不学习，他学佛也迷信啊，就是我们小时候父母告诉我们人家给东西都不能要啊，何况偷人家东西了，就是人家的东西我们都不想不生念头，跟我没关系啊。就是我们现在每个人都是这样的，就是父母的东西我们也不能打主意，就是想父母的东西变成我自己的也不可以啊，因为讲道德嘛啊，人讲道德，现在人不讲道德了，杀生偷盗邪淫呢都是损德行的啊，这福德福德嘛，那损德损的德行，那德行受损呢你就有灾难了啊。偷盗人物是得便宜折己福寿，就是你偷盗人家的东西呀 啊是你得到便宜了，占小便宜但是要吃大亏，吃什么亏呢，折你自己的福寿啊。偷盗的人没有人相信你，你的名誉也不好啊，你看我们十里八村有一个人是贼啊，他的名就不好，能传十里八村去都知道他是贼，那么这个人呢是谁，人见人防啊啊，他哪有什么福呢啊，他能长寿吗，失己命中所应得者啊，比所偷多许多倍，若用计取啊，若以事挟取，若为人管理作弊取，皆名偷盗。就是说你命中应该得的啊，那你为什么用去偷盗去得到呢啊，用其他办法也可以得到，说我们用智慧啊，用我们的双手去创造也可以得到，会得更多，但是偷盗呢就会折损你的福报，你偷了一次就再也没有了，你偷是有限量的，所以偷盗啊赌博呀骗人那些人呢都不会发财，他不会长久的，所以说佛说了这是凶财呀啊，凶财不可以得的啊。这里面告诉我们说用计取用计谋啊去获取的啊，或以势力来威胁他人啊，就是仗势欺人得到的财物，或者为人家管理企业啊，管理生意作弊而得到的
这都属于偷盗啊！大家要知道啊，这种这个十善业呀、啊，你要知道我们有没有造这个不善业？你造不善业呀、啊，你家里就会出事儿啊！你破财呀、啊、短命啊、生病啊、子女不孝顺你啊，这都跟你做十不善业有关系，就作恶了啊，殃及子孙了。那我们大家都有一个心理，就是爱占便宜的心理啊，就每个人都在内，包括我们也在内啊，爱占便宜啊，占不到便宜呢，我也喜欢别人说我好话，各位是不是啊？啊，那也是占便宜啊，就是我喜欢赞叹的话，谁要说我不是，我马上发脾气啊，各位这是不是名利的诱惑呀？啊，喜欢听好听的也是啊。所以我们就喜欢占便宜，每个人都不愿意吃亏，他不学佛他能愿意吃亏吗？说我们佛教里面为什么让你布施呢啊？说你上寺院里面你布施的东西，以前我也不理解啊，去寺院就得发钱呢 啊那么真的有的人他就用这种形式来骗人跟你要钱啊。但我们学佛明白以后啊，布施是帮助你放下啊，培养你一个大公无私的心，就是大慈大悲的心啊，让你想到别人啊。如果我们贪心很重的话呢，就自私自利啊，那果报什么呢？贪心做恶鬼啊。你没有大悲心，就没有利益大众的心，就会形成什么样的状态呢？就是这个社会啊，你是一个富翁，下面的人都是穷鬼啊，这个差别很大。那么你就是没有慈悲心。我们这个共产党啊，我们这个国家，我们这个党啊，它是有一个大的愿望，就是要实现共产主义。也就是说，每个共产党人呢，都要全心全意的为人民服务啊。那么说，佛菩萨的境界就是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他还无求的啊。那么布施啊，就让你放下啊，就是你得到了，你不能贪。你不要说我财聚越多越好，你得学会布施啊！你有福报了，你有财富了，要帮助贫苦的人啊，使他们能解决温饱问题，使他们能得到佛法的教育啊！这样我们发这个心布施，所以说我们啊，自私自利心严重升起来了，那么你就很危险啊！所以你要知道，如果你家里面呢，你是最富的。然后你不孝父母，你跟兄弟姊妹处的关系不好，你一分都不愿意舍，大家都恨你，是不是这样？还嫉妒还恨你，那社会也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发心啊，发大悲心啊，不要总要想占便宜，要想到别人，想到我们这个社会呀、啊，想到国家的安宁啊，大点说想到这个世界，想到一切众生啊，能帮助一个人就帮助一个人啊。最重要的是我们别作恶。作恶要有恶报的啊，偷盗之人必生浪荡之子啊。你爱占便宜的人呢，偷盗的人呢，他的子女呢就会浪荡啊，因为他啊会受这个报应啊，就是你的行为就折你的子孙啊。廉洁之士必生贤善之子啊，你看，廉洁奉公的人啊。舍己为人的人，他就会生贤善之子，这就是教育的问题啊。所以从小我们就要学《弟子规》啊，学圣贤教育啊。《弟子规》里面讲的“借人物，虚名求；倘不问，即为偷”啊，就跟人家借东西要跟人家说明白，如果没问人家就把东西拿走了呢，就属于偷盗了，他就影响你的形象了，破坏你的名誉，那么也给父母啊，脸上抹黑。也就是说啊，身有伤贻亲忧，德有伤贻亲羞啊。那我们小时候就知道偷盗是最丢父母脸的，那小时候不知道杀生什么果报，也不懂啊，就是杀生了，你杀动物了啊，杀小动物了，父母也不会说你骂你的，你要偷东西，那父母就绝对要骂你，要打你的啊。就是说这个是损德行的啊。此天理一定之因果也啊，就是因果是天定的啊，是
不能改变的啊。第三是邪淫，凡非自己妻室，无论良贱，均不可与彼行淫。这里面告诉我们很清楚啊，就是说我们成家的人啊，就是成了家的人啊，绝对不可以与妻室以外的人发生性行为，发生性行为就叫邪淫啊。那么现在现前这个社会呢，就是不是社会不好啊，是人心不好，因为保暖失淫欲嘛，因为大家已经解决温饱的问题了，接下来就是什么，就是贪图淫欲望的享受啊。你看有赌博的，哎，有好色的呀，贪女色的呀，这些都是因为你吃饱了没事干了，然后就是淫欲心，淫欲心就升起来了啊。那么在古代的时候啊，他特别要求特别严格的，就是说女人也不可以啊去在外面找其他的男人，男人更不可以去在外面沾花惹草啊。为什么呢？那就会败家的啊。如果你在外面去与他人啊发生了邪淫啊，就会损害你这个家庭，破坏你的家庭啊，人伦被破坏了啊，家庭就破散了啊。所以说我们的灾难是哪来的，要知道我们不觉悟就会制造灾难啊。那我这么多年呢，我接触很多人啊，那么有的时候呢，你不发心都不行啊。你看那个爷爷奶奶人，年纪大的人领着孩子来了，问你说：“我这孩子我管不了了，求你帮助我吧。”啊，咋帮助他呀？哎，那教育吗？啊，那父母离婚了，那孩子没人管了。啊，所以说为什么说我们要学习传统文化呢？要有传统的观念，就是要家和万事兴，家庭是基础啊，没有家庭就没有幸福可言了。现在这人没有传统的观念啊，就是今朝有酒今朝醉啊，只要有人就跟人睡，麻烦，谁想跟谁睡就跟谁睡呀。你看他还有词儿呢，叫陶醉啊。那他在外面陶醉，家里面就报废了，是不是？哎，所以说这家庭呢破散的特别多，那家庭破散了就给社会带来不安定的因素啊。所以我们不爱家，你就不能爱国啊，不爱国就宠洋呗啊，汉奸不就这么来的吗？宠洋媚外吗？啊，然后内外勾结来破坏自己家吗？哎，所以说你要想到你的父母啊，妻子儿郎，你就不会做损害他们的事儿了啊。你要想到我是中国人，我家在中国，我有父母兄弟姊妹在这里啊，你就不会想到去说外国好啊，天天去宠洋啊，说自己家不好，说人家好啊。那狗还不嫌家贫呢，是不是？那我们总说自己国家不好，说外国好，那不没明显的让我们升起那种怨恨自己国家的心吗？你说这样的人，你说可怕不？小家他败了，他会败大家啊。说我们的心术不正啊，就会啊照这个邪淫的业啊。说正人君子啊，堂堂正正的做人，他是不会犯这个邪淫这个戒的，也不会做这个事儿的。为什么呢？他知道啊，他会把自己给害了啊，把家人给害了。行邪淫者是坏乱人伦呢 啊是既是以人身形畜生事啊。这个人伦呢，大家都知道这个五伦的关系啊，人能来到这个世间啊真的是不容易啊。为什么我们要学佛呢？哎，各位你要知道佛法是标准，他来衡量你啊，来检查你，来告诉你将来你要去哪里，听到没有啊？说为啥要拿佛法来做标准呢？不让你拿其他来做标准啊。那世间人他不学佛的拿善来做标准，善恶做标准，善恶做标准，世间人也不知道善恶啊。在座的同学呀，
知道善恶的人多吗？其实不知道。那我要不学佛，我也不知道啊。一般人说，你看人家啊，你要饭的给一碗饭，你多善良啊啊。然后自己说了，我前天要饭来，我给一碗饭呢啊，给多少多少钱呢？啊，就是善良啊。但是我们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善啊，什么是恶，我们不知道。这学佛以后才知道啊，善恶佛给我们说出来了。有十种啊，善恶有十种啊，就是我们今天学的这个啊，身有三种善啊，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口有四种善，不妄语、不两舌、不恶口、不绮语。我们的心呢，就是你的意呢，你心呢有三种善，不贪欲、不嗔恚、不愚痴啊。你不照这十种恶，就叫十善，行十善。十善圆满了，你就能得人天的福报，你就得有福报啊。你当官发财，福是这么修来的。那我们世间人不知道啊，去上外面修善去了。佛告诉我们，善在这身口意上修，在这修善。啊，我们乱了人伦呢，哎，我们虽然是人，但是我们行的是畜生事儿。初学的同学很多啊，那么大家要遵守道场规约。我们这个道场啊，就是为大众服务的啊。我希望我们来的菩萨们呢，都能够遵守道场规约，不要给道场增加麻烦啊，就是别给咱添乱啊。你来了吃住啊，参加法会，什么都是免费的啊，什么也不朝你要，哎，就是告诉你觉悟啊，告诉你怎样得到幸福快乐，对，怎样。快快乐乐的成佛，就是觉悟成佛啊。现在的人呢都不愿意多事儿啊，就是像我们大悲股市这样的也不多啊，就是每天有2000多人在这里面共修啊，每个法会都上万人来这里面，就是说也不是说把大家要求的像一个木偶一样，不是那个意思。就说你最起码的你要懂得规矩，咱们学习呀、什么时候受用啊？现前就受用啊！你看大家多好啊，坐着像坐样也不说话啊。但是有的同学他后来的他不明白，他开手机，现在手机都是彩铃的声音很大，就影响别人啊。所以有的人他不好管理啊，你不要不让别人管。说实在的话，如果没有人管的孩子，就是野孩子，就是盲流。你来寺院里面你必须让人管，为什么？教你怎样来守规矩啊！没有规矩不成方圆。你看你的孩子，你家里的孩子里没有规矩，你的孩子谁能管了啊？你看你的孩子谁能管了？父母说不了，爷爷奶奶管不了，姥爷姥爷管不了，老师管不了，社会警察都管不了，抓起来放出又还那样，管不了啊！那我们这个道场就是让你自觉的地方。你看每个人都规规矩矩的，你自然就规规矩矩的，对不对呀？有很多人问我说，你招那么多人干什么呀？啊，还有的人说，你招那些什么人呢？我说要都是成佛了，用我招啊，你对不对？我把大家看作都是我的父母兄弟姊妹，我的子女一样，也都是诸佛一样。所以说我们要创造这个道场啊，打造这个平台，让大家来学习啊！我最担心的就是说，人命在呼吸之间啊，每天造那个恶业来害自己，给自己减寿啊，折福，制造灾难啊！最害怕的就是你迷惑颠倒、迷信去啊！今天听张三说跟跑了，明天听李四说跟跑了啊！佛教我们断恶修善、念佛最好了，而你们没有照着做。你东听东跑，西听西跑，钱被骗了，事儿也没做好，就是我们。我就看大家这个问题，我是十几年、18年前学佛，我就看到这个问题，所以我才发这个心。哈，每个初一十五上午跟大家学习，就是告诉你啊，菩提只可向心觅，向外求玄即是迷呀。觉悟是你的心啊，你心觉悟了就成佛，向慢慢找佛去。你是迷惑颠倒啊！你学佛了，你还
你每天听经念佛，你还出去找佛，你不是迷惑颠倒，那不是迷信吗？迷信不把家给毁了吗？有很多人迷信，都学的是五迷三道的，着魔发狂的。那你说学佛怎么还能发狂着魔了呢？没学明白，不知道学佛是干什么。学佛教我们恢复本来面目，修正我们的行为，修正行为就恢复本来面目了。在哪修啊？在身口意上起修啊。身口意的行为，断恶修善，念佛清净，不用到外面去找去。但是大众，现前大众不知道善恶，那怎么就得讲善恶因果？他最近马来了，知道什么是善，什么是恶的，这祸和福从哪来的呀？要不然从这个门出去，就上那个门去，天天算命去呀？找大仙儿立大堂啊，算命啊，要出马干什么的了？咱东北人呢，十家有八家出过马，有两家看过事儿，都这样。后来实在不行了，我就信主去了，是不是这样？这信主老祖宗什么都没了，我就他就最大了，也又偏了，有多可怕吗？实在这个大仙大神搞不了了，就去信主去了，信上帝去了，还没信自心，信上帝去了。我不是说主有问题啊，基督耶稣有问题没有？人家告诉你，让你断恶修善，修行你自己，但是我们就祈求上帝。不来修自己行为啊，不是还是可怜吗？所以每个人来道场啊，就是不要给道场添乱啊。我都老老实实守规矩，你看出家师傅更守规矩，没有不守规矩的人啊。你看我什么时候我大吵大叫了？我影响过别人没有？从我做起，每个人学佛都做好样子啊，说话声音都不可大，不可以大。在学校里面你说话声音大，老师不说你吗？这道场比学校还严格。说邪淫呢，虽然你是人身，但是你行的是畜生的事儿。现生已成畜生，来生便做畜生了。说做畜生怎么做的呢？我们看到所有的动物啊，你就知道了。他们就是愚痴造邪淫的业，然后就做畜生去了。那大师告诉我们，我们现生现在行邪淫的事儿，乱了淫伦，你就是畜生。你现在就是畜生，虽然是人，你做的事儿是畜生的事儿，你多可怕呀！那死了以后决定是做畜生去了呀。有很多人说不相信，哪有什么畜生啊？畜生你看不见的，猪马牛羊鸡鸭鹅狗，那都是畜生啊，鱼鳖虾蟹都是畜生啊，怎么来的？就是做人的时候不觉悟，造的这个恶业，邪淫的业，贪的业，嗔恨的业啊，愚痴业重，贪心轻，还有嗔恨心轻的人就是做畜生了。说嗔恨心重的人，愚痴业重，贪心轻的业，愚痴业轻的人就嗔恨心重的就堕地狱了啊。说贪心很重，愚痴跟嗔恨心不严重的话，他就去做恶鬼了啊！这就是心造的。你一定要相信心能造恶，能造善，能造福，能造祸，还能造极乐啊！就是你心造的啊！所以说学佛要明心，然后见性啊。世人以女子偷人为耻，不知男子啊不邪淫也与女子一样啊。就说我们听说哪个女人呢去邪淫呢，去偷男人的偷情啊，都挺磕碜的啊，就耻笑他啊，就是会厌恶他。不知道男人邪淫也是一样的，也跟女人一样啊。其实男人邪淫也败家，女人邪淫也败家啊，就都是非常可耻的事儿，就是不能做。邪淫之人毕生不贞洁之儿女啊，谁愿自己儿女不贞洁呢？啊，那我们在我们这个年龄啊，那父母啊都要给我们把关，就是你要成家立业的。那父母第一个，像我就是亲身经历的，我爸爸妈妈就说你要找对象啊，你得找一个什么样的呢？作风正派的是第一啊，
家里穷富好赖咱不说，他作风的正派啊，就是得根本人作风正派的人，要不然是不可以进家门的啊。那我家里面的纸和闷儿，我母亲就是这么给把关的。哎，那个人品要不好啊，朝三暮四的扯纱挂脸的人绝对不可以进我们家门啊。那是老人老传统都是这样的。那么现在有没有这个传统观念了呢？没有了，挺可怕的啊。所以说随便就找回来一个，完就跑了。所以我们要照这个业呀，就会影响儿女啊。所以说，人家为什么说要娶媳妇啊，找丈夫啊，要找正派人呢？就怕影响到儿女啊。自己既以此事行之于前，儿女秉自己之气愤，绝难正而不邪。就是说，上梁不正下梁歪。父母行邪淫，就会他就有这种气氛呢，有这种业力感召的啊。儿女也不可能正啊，也会跟父母学啊。就是说，父母是老师的，就教育他啊，影响他啊。不但外色不可淫，即夫妻正淫，亦当有限制啊。就是说，于妻室以外的人不能发生性行为，就邪淫。就是你夫妻之间也不可以啊，纵欲啊，纵欲呀、啊、就伤身啊。纵欲的人，他这个人呢就没有士气，就是做事业他没有士气，因为贪色好淫呢、啊，哎，他没有那个上进心的啊。所以说，正常夫妻也要限制控制你这个淫欲心，不可以纵欲，纵欲就会得不治之症啊。现在这个糖尿病啊。这个很严重的啊，就跟纵欲有关系，还有肾病啊，啊，都跟这个有关系。啊，否则不是夭折，就是残废啊。就是说你呀、啊，纵欲的人呢，就会短命啊，或者是身体残废了。贪房事者，儿女反不一生啊。就说你房事过重的人呢，就是不易怀孕啊，不易呢生儿育女啊。既生亦难成人啊，既成人亦孱弱无所成就啊。如果你重欲的人呢，如果你生儿育女了呢，你儿女也会身体虚弱啊，有病。啊，他也成就不了什么事业啊。世人以行淫为乐，不知乐只在一刻啊，苦直到终身于子女及孙辈也啊。就是说，我们贪图啊，一时的淫欲之乐啊，一时的快乐，但是这苦呢，是一辈子啊，还会殃及到我们的子孙啊，这是很可怕的。此三不行，就是牲口意啊，照这个三种恶业，如果不做啊，则为身业散啊。就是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呢，就是属于身造的善业啊。行则为身业啊，恶。如果你照这个杀生、偷盗、邪淫这个业了呢，就属于恶业，就身造恶业；不照这个恶呢，就属于善业啊。我们要知道善恶这个标准是在这儿衡量的啊，不是你给人家多少东西就是行善的，那善那是布施啊，那是布施一时的，那个善恶呢，这个口身的善恶呢是时时刻刻的，要听懂了。所以说你要修身，有很多人说那我学佛我从哪儿开始学呀？就从这儿开始学，断恶修善啊，致敬其意啊，一点都不难啊。你想好吗？说你想学习好吗？你想事业兴旺吗？啊，你想长寿健康吗？想眷属和合吗？啊，想成佛吗？断恶修善，啊，想成佛也得断恶修善，想得世间的福报啊，家庭和谐啊，身心健康，事业兴旺，长命百岁啊，要行善，啊，善就得福，得长寿，啊，善
十善是成佛的基础啊。如果你要成佛，你不善能成佛，不善能觉悟吗？好了，那么我们下面来听我们这几位菩萨啊，他们我们学一段呢大的开示，再结合他们的事例啊，然后我们学习对照啊，大家最好是能够时时起观照啊，拿理和事来对照自己，看我们怎么做的啊。高晓红来自黑龙江嫩江啊，父母从小卖肉开始啊，就天天打架，动刀动斧的，父亲回家不找茬打架就自己寻死，曾经上吊，舌头都伸出来了，母亲身体没有一个好地方，家里挣的钱全部胸入胸出了。好，这个跟杀生有关系的，那么你来给大家分享吧。阿弥陀佛。尊敬的林长老师，尊敬的诸位法师，尊敬的在座的每位菩萨，大家上午好，阿弥陀佛。墨学叫高晓红，来自黑龙江省嫩江县，从小父母为了生活然后从事卖肉行业，做了20多年。在我记事起，我父母就是每天吵架然后大打出手，他们两个就像有什么血海深仇，就是你不杀我我就杀你，两个人动刀动斧，每次都打得头破血流的。然后我跟妹妹特别害怕，每天都是在惶恐中度日。我们两个小时候睡觉从来都不敢脱衣服，因为不知道他们两个什么时候就打起来了，就是我们俩经常光着脚就跑出去找人回来拉架。然后父亲他总是半夜深更半夜的喝酒，然后回到家里就妈妈不理他，他就找茬跟妈妈打架。然后如果他不打架呢，不找茬跟妈妈打架呢，他就自己寻死觅活的。有一次就是因为他以前杀过很多狗，听说杀狗的时候都是把狗要先勒死然后吊起来扒皮，所以有一次他就上吊，就是后来被妈妈发现了，他的舌头已经伸出了老长了，然后后来妈妈把他救下来了。然后他们我的家族都是做这个卖肉行业的，因为是我大舅嘛，把我的叔叔舅舅全都带入这个行业。然后所以说就是父母现在身体不好，父亲脑梗糖尿病，然后变得痴痴傻傻的，整天除了吃就是睡，有时候大小便都失禁，自己自理都自理不了。然后妈妈胆摘除，子宫摘除，就心肝脾肺没有一个好地方。我的我其他的亲戚家也都是得癌症的，然后进监狱的，都是因为这个杀生造的这个业，然后他们的果报都挺惨的，就是没有一家得到快乐幸福的生活，挣来的钱全部几乎所剩无几了。我自己就是从小没有受到父母的良好的家教，然后性格就是特别任性，孤僻多疑，喜怒无常，然后跟人合不来，就是很自私，什么事都以自己为中心，不去考虑别人的感受。小时候我如果想要什么东西妈妈不给我买的话我就哭闹。后来结婚了
跟丈夫也是，丈夫他满足不了我，在经济条件上满足不了我，如果我喜欢的衣服他不能给我买，我就也是哭闹作，然后把婆家闹得天翻地覆的。我在结婚之前19岁的时候跟男朋友在一起，后来怀孕了，然后就自己去打胎。婚后跟丈夫感情不和，我觉得他不是我，由于不太了解，就是想急于摆脱我的那种家庭环境，所以就跟丈夫匆匆忙忙结婚，也不太了解。婚后呢感情也不和，觉得他不是我想要的那种男人，我就看不上他，瞧不起他，也瞧不起他家里的人。然后后来我就在外面搞婚外恋，我觉得你满足不了我的，我到外面去寻找。先后跟了10多个男人，其中有2位是我最好的朋友的丈夫。但是我不但在外面没找到幸福，反而更伤心，一次次被伤害。过着人不人鬼不鬼的日子，过得生不如死，我就有几次自杀、喝药、跳楼、割腕。后来我供佛像了，我就到佛前去求，我就求观音菩萨，我就求观音菩萨让我快点死，快点解脱痛苦。后来我学佛了，听经闻法了，我明理了，我知道这一切都是自作自受，是因果报应。我看了了凡四训之后，我懂得了修身立命之道，我不再怨天尤人了。我要断恶修善，我要在佛前发愿，我要做好人。从今以后我要光明正大，清清白白的做人，把自己从前迷惑时候造的恶业在佛前深深的忏悔。从今以后我再也不做了，而且我要帮助那些跟我一样还在曾经迷惑的那些人，让他们跟我一起回头觉醒，别再造恶了，断恶修善。如果作为人你想过真正幸福快乐的生活，必须要断恶修善，必须要走觉悟之路。我的二婶她就是3年前查出来是她家也是卖猪肉的，是骨癌淋巴癌晚期，到北京天津去检查已经说没有治疗的必要了，让他回家去等死。后来那时候我已经学佛了，然后我就在佛前发愿，我看过山西小院，我就特别有信心，我相信佛菩萨一定能救他，然后我就发愿念100部地藏经，为他放生布施，印经，做了很多功德给他回向。后来我来到大悲古寺，做膳食纪念法会。现在我的二婶去医院检查，癌细胞已经没有了，她现在还很健康的活着呢。最后我就想说，劝大家。有灾难，有问题，生活中有不顺心的事儿，千万别学我去找大仙儿。大仙儿他帮不了你，因为他自己都帮不了自己。有很多大仙儿都是，这面帮你解决问题，那面他自己的灾难就来了，他连自己都救不了，他怎么能帮你消灾免难呢？所以我劝大家千万不要去迷信大仙儿，他们也是迷惑的众生，他们也是不觉悟的众生，所以我们不要去找他。如果我们生活中有不顺的事情，就用传统文化佛法这面镜子来对照自己，看看自己哪里做错了。
弥陀佛，我就说这些吧。阿弥陀佛，感恩大家。阿弥陀佛。刚才我们学了这个深照的这个山叶呀，三不山叶，沙僧偷盗吸引。那么他父母呢，就是卖肉的啊，杀过猪吗？你父母杀过猪吗？杀猪卖肉啊，是杀猪卖肉的。他爸爸还杀过狗，那么他爸爸也得现报啊。刚才他直接讲的，爸爸也得现报。他父母亲总吵架打架，就家庭不安宁嘛。那他父亲还要上吊自杀，现在又有病了，就是傻傻呆呆的，然后又殃及到他的女儿。刚才他不说吗？他自己婚姻也不幸福啊，也有婚外恋啊，然后自己这个家庭条件也不是很好啊。那么这一切呢，都跟这个杀生有关系啊。那杀生呢，就会导致你造其他的业。你看，杀生又邪淫啊，所以有一个罪业造了这个恶业了，有一条犯了呢，其他就跟着都犯了啊，杀盗淫就都犯了。所以说，我们这个生活啊，要想幸福啊，那就没有保障。所以说，善呢才是。善德是福德，他这是保障。说为什么说你积德行善呢？行善积德呢，才能有保障呢。说靠什么都靠不了啊，你靠钱也不行，你得靠德啊。那么学佛真的不可思议的，那样我们一个菩萨他就改变了啊。不过他不闻佛法能改变吗？这佛法能改变人，就是改变你觉悟了，再就不做了，这就是忏悔啊，重新做人。他的二大娘呢，还是那二大娘吗？二婶啊，还通过他教他学佛，然后还把癌症治好了，是吗？是癌症吗？骨癌、淋巴癌啊，现在很正常了吗？挺健康的啊。那么学佛不可思议，大家一定要多多修山念佛。你看学佛能改变啊，淋巴癌、骨癌都基本就好了啊！阿弥陀佛。好了，下面我们再来看啊，这个来自深圳的同学叫连莹莹同学。好，尊敬的林长老师，尊敬的各位法师，各位菩萨，大家早上好。我是深圳的，来自深圳，我的名叫连莹莹。我出生在海南，父母亲因为工作关系去被调到深圳，就让我在小舅家。小时候因为父母不在身边，看到别人的孩子都有父母亲陪伴，心里就产生了埋怨怨恨，一直等到六年级回到父母身边的时候，就开始与他们顶撞，他们说什么我都对着干。还有一次和父亲打架，看到他手被我打得鲜血流下来的时候，我其实那时候还在气头上，心里没有一点愧疚，有时还想自杀，心里觉得好像自己不如别人好，时时让父母操心。老师在学校也不听老师的话，老师没办法，就把我父亲叫去学校。我父亲竟然跪在老师的面前，向老师哭诉，祈求老师帮我教好。我心里，当老师告诉我这件事时，我心里深深的愧疚，也知道父亲一直都是真心，都是对我百般的关爱。
有一次我还关和我父亲发生口角之后就关起房门不吃饭想绝食。我过了几天我父亲还好声好语的跟我劝导他，我还是不肯把门打开，于是父亲就拿刀进来跟我说，女儿啊，你如果觉得爸爸做错了，您就砍了爸爸吧，爸爸真心想你好，真心为你好。我自己听了之后痛哭流涕，决心改过。出学校后因结识了那个卡拉 OK 的朋友，还瞒着我的父母去做小姐，每天就花天酒地，就知道享受。那个时候你多大呀？去做小姐？18岁。刚中学高中毕业吗？还中学毕业？中学毕业。啊？中学毕业不是小孩吗？是的。那个什么原因导致你去做小姐？因为家那时父母的环境不是很好，又满足不了我的欲望。就是你要享受吗？吃穿要享受这些吗？也不是，就是还是听信了一些朋友的那些话之后就觉得说小姐可以满足那些我的一些生活的享受吧。还主要还是贪图享受才去做的吧。对。然后还爆粗口，然后还抽烟，那时还不知羞耻。后来认识了现在的老公。他认识他的时候呢，他是有老婆的，他老婆还患有癌症。那时我就想跟他在一起，也不管那么多了，就劝他和他分手。我还经常哭闹，自杀，动不动就吃安眠药，或者把自己弄生病了，或者割腕，就是让他能够对我着急啊，担心啊，让他就是在乎我更多一些。然后最后呢，闹的就是他母亲也知道了这件事情，就生病住院了。最终呢，还是他还是和他前妻分手了。然后想到这里，我深深的后悔、惭愧、痛哭流涕，知道自己错了。那么你把他家搞散了呗？你跟他在一起了吗？有。现在还在一起吗？你觉得你跟他在一起快乐吗？挺快乐。快乐。啊？你跟他在一起很快乐，挺快乐。不快乐。比较快乐。没有。怎么能快乐起来呢？我就不知道这些后婚家庭的人怎么能快乐起来呢？把人家害了，你去。就占地盘吗？这不是不快乐？怎么能快乐呢？受良心谴责呀，是不是？尤其他老婆有病呢。老婆，他老婆在不在呢？还在。啊？还在。你有念佛保佑他，他在吗？要不这鬼也不能饶了你啊。记得有一次我吃了安眠药，然后不知道是谁把我送进医院的，
谁通知我父母的？等我到父母到医院之后，我父母流下了眼泪，我看见他们难过的样子，自己其实已经知道错了，再也不敢了。自从2000年闻佛法之后，我知道看了了凡四训，知道自己犯下了很多过错，深深的后悔，也发心吃素了，也不再想自杀了。然后记得林长老师说要断恶修善，所以我就常常的去想多做善事，做好事，就是多帮助别人，然后也明白很多道理。学佛呢，就是觉悟，明白宇宙人生的真相。现在呢，我希望借此机会能告诉大家，悟照我的恶业，好好反省自身的过错，引以为戒，好好的孝顺父母，好好珍惜这难得的人生，把自己本分事情做好，为人子女的本分就是以孝治，人的根源就是父母，孝是道的根本，孝道我们应拿出良心去找父母的心，及时孝尽孝，以补以往不孝之罪。自从我学佛之后，我父母看到我的改变，我再也不跟他们顶嘴了，时时都关心他们，也照顾他们的喜怒哀乐。他们看到我自身的改变之后，他们现在也学佛了，然后也吃素了，我真的很感恩，很感恩。现在我先生他也受我影响，他也学佛了，所以每个人的人生道路都有各自的错误。今日有幸得人生闻佛法，珍惜这难得的因缘，好好反省自身的毛病，好好修正错误的观念行为，希望大家多种善因，多好好学佛，依教奉行，早成佛道，阿弥陀佛。好。好，你坐吧。我们这个来自深圳的连莹莹同学呢，她是因为无知有很多孩子们呢，他们做了一些错事都是因为无知那么他们的无知这个折印在谁呢？在于我们长辈这父母这老师的，还有我们社会的这些人士他们没有给我们正确的教育所以孩子没有受到正确的教育，他就不会做事儿你看，他中学毕业了就去做小姐这不就是犯邪淫吗？你看他犯邪淫，给人当小三儿，那么把人家庭给人破坏了，那么18岁就做这么大的恶事儿他自己幸福快乐、痛苦如何就不要说了，说他给人那个家庭带来多大的灾难。说我们说我们生儿育女这个儿女呢，他们是怎样来报父母的恩的？你说他这是来报恩的吗？他这么点岁数就去害人还挺好的，他还能够闻到佛法又觉悟了觉悟了呢也不晚但是呢被他伤害的那个他丈夫的前妻也不知道能不能原谅他希望你好好的忏悔，能够争取人家的原谅要不然你们两个就结这个业了。
结这个冤业啊，这个果报是很可怕的。刚才我们学了这个邪淫呢，会导致我们家庭破散啊，就是眷属分离啊。那么林莹同学就给我们说明这个事儿了啊，他把人家给家庭给破坏了，但自己他也不会得到快乐。刚才他说他挺快乐，其实能快乐吗？你想到那个被他害的那个女人啊，她丈夫的前妻，她就会良心受谴责。你越学明白了，你就越谴责。如果你没学还差点，你不明白吗？明白以后你就觉得对不起人家啊。所以说这个觉悟啊，行善不能等啊。大家今天来到大悲故事啊，学习佛法一定要知道啊，要断恶修善，先从这开始啊。不要把头，我要读一大堆经典呢，哎，读一大堆经典呢，告诉你干什么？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致敬其意，是诸佛教，啊！你把经典的中心给它掌握了，你就知道怎么来用它。很简单，断恶修善，心地清净，就完了，就觉悟啊！因为你搞一大堆，也去搞那些啊，读了很多，但是掌握不到中心，不明白怎么在生活当中来修行啊。断恶修善啊，念佛就是修行，念佛就是净行，净行就是圆满觉成佛啊，善行就是得福报啊，得福啊，就是远离灾祸了啊，造恶就是灾祸啊。那么十八岁的正是好时候啊，就是像一朵花一样啊，但是呢，这朵花是带刺儿的玫瑰啊，把人家给人破坏了。希望我们那个在座有子女的呢，都要去教育好我们的子女，做长辈的一定要做好样子。有很多人说，那是我学佛了，学佛也有犯邪淫的呀，学佛没学明白也会犯邪淫，也会造业啊！一定要知道这个后果啊，你才能补住我了啊！大家都是害怕后果啊，但是在因上呢，我们不去断啊，就是你想要做，但是你不要，千万不要去做啊。想做我不做了，就从因上断了。如果想做我都做出来了，从果上断，从果上断就跟莲莹同学一样，他已经把人家庭破坏了啊。这个时候你忏悔，我只能不再做了，不去再破坏别人家庭了，但是你已经破坏一个家庭，这就是遗憾。从果上断会造成遗憾啊，从因上断的没有遗憾，我想了我没做，没有遗憾啊。忏悔就是要从这改变啊。好，那么下面我们再来看啊，这个高金颖同学啊，高金颖同学是吉林长春的啊，婚前呢堕了四个胎，丈夫是在舞厅里认识的，是一个稀里糊涂的婚姻，去舞厅找男人，自己身边感召很多无知的女人去做小姐，丈夫无恶不作，最后因失手将人刺死，判无期徒刑。孩子存在诸多不良的嗜好，也是无恶不作的啊，这就是业力感召的啊。那我们来请我们这个高金颖同学给大家分享。阿弥陀佛。尊敬的大悲古寺林长老师，各位法师、同修、家人，所有的义工菩萨，大家上午好。我今年42岁，我的名字叫高金颖，家住长春。首先感恩大悲古寺林长老师和法师以及所有的家人给我这次机会在大众中发怒忏悔自己的罪行。我要忏悔的题目是一个无知愚昧的女人。我生长在一个农村贫困的家庭，因为有6个孩子，还有大爷还有爷爷，一家人
父母为了我们的生活维持温饱，无时间教育子女，使我在这种长期熏染的环境下不知善恶，不知怎么做人，虚荣心特别强，所以造成了我现在太大的过失。我婚前堕过了四次胎，我和丈夫是在舞厅认识的，但丈夫不是我的第一个男人。那个你什么？你多大岁数去舞厅的？17岁。啊？17岁。那么小就去舞厅，那是你该去的地方吗？不懂。你父母没有教育你不能去舞厅，没有酒吧、网吧那些地方吗？因为家里负担特别重，生活挺贫困的，也没有时间教育我。那你去那里面去干什么？挣钱呢？也不是。就玩呀。嗯。多大呀？那个时候。17岁。你丈夫多大呀？他19岁。啊，好。因为自己怀孕了，现在的这个孩子几次都想堕胎，结果没有去，就是也自己心里想，如果再去堕胎可能就是再不能生育了，所以就打算和他结婚算了，所以就草草的结婚了，是个稀里糊涂的婚姻，对婚姻如同儿戏。丈夫的吃喝嫖赌，坑蒙拐骗偷，吸毒赌博，觉得好像跟我都一点关系没有。我结婚的头一天才告诉父母，一个女人应有的自珍、自爱、自重、自洁、自尊，被虚荣和贪欲痴迷、无耻紧紧地包围着。一个没有正知、正见、正能量，就造下了很多恶因，感召了丈夫一家的恶性循环。丈夫成天在外吃喝嫖赌，也不好好过日子，自己也不相夫教子，也感召了和我一样很多的女人去做小姐。2009年，丈夫因为赌博玩黑彩，跑到二姑姐家去躲灾。所谓法网恢恢，疏而不漏，在二姑姐家把人一手致命就给杀了。因为二姑姐家和小姑子都是开旅店带小姐的那种，而且他们也吸毒。丈夫现在被判处无期徒刑，一个恶贯满盈的人，就是跑到哪里也逃不掉因果的惩罚。古人有一句话，家有贤妻，丈夫不在外做横事，像我这样缺德的女人，怎么能会有一个好的丈夫呢？一家的人的关系无非是报恩报怨、讨债还债的。孩子从小到大一直都有病，身体不好，我的无知
看了一点书就把孩子的名和姓都给改了。这回孩子的身体倒是健好了，却总是在外打仗，不是被别人打，就是他打别人。我的家庭环境非常的差，经常是一群群的独有，要不就看打打杀杀的影视片，还看黄色的光盘。像我们俩这样自私缺德的父母，又邪淫，根本也不会去教育子女。孩子上中学二年的时候，把别的孩子的手筋给挑了，然后他自己就跑了。跑了几天之后回家，我们二人又协助他跑在姑姑家。这时孩子的胆子就更大了。孩子特别谋逆，尤其是爸爸跑的这一年，在家不是摔就是打，把家折腾的连锅碗瓢盆都扔出去了。领一群群的男孩和女孩在我家住，我也管不了，连我都撵出去四处流浪。因为父母和姐姐们都在家的附近，要不然不管是冬天还是夏天，我都没有地方住，只能流浪。孩子在这样不好的环境下打过仗，扎过人，上过派出所，堕过胎，吸过毒，都是因为没有良好的教育，才使孩子跟着我们受了这些伤害。每天无论什么条件，就是冲我要钱花，不给钱就做。2006年的时候，姐姐就让我学佛，我也不听，拿回去的书和光盘我也没看。上班从早到晚，回来的时间真是很少很少，没看几回。我是在这种无奈没有路走的时候被挤进学佛的，真是业障深重，慧前福薄呀。丈夫进监狱之后，姐姐帮我找失败的原因，看你样子感觉好像还是个温顺的人，为什么会感到这么大的果报呢？都是因为我行邪淫，感召一样和我不好的男人。99年之前做小姐，之后回家
那一年我和儿子都得了肺结核，做小姐所挣的钱花的一分不剩，而且还没够，丈夫也不回家，给他打电话他也不回来。后来冬天冷了，他终于回家了，几一年来仅拿回1200元钱，都借给赌友了，我们一家人一分钱也没有。我所看病花的钱后来都是姐姐们给我的，别人过年的时候都买很多年货回家，我的年货就是一箱箱药和吊瓶。我的命运这么苦，都是因为我恨呢，我恨像他一样伤害我的男人。丈夫回家之后一分钱没有不说，天天在家折磨我，我就恨死他了，我天天都想拿斧子砍死他，都是因为自己的胆小和懦弱，始终没有下得了手。丈夫吸毒吗？吸。他是不是吸毒受刺激了然后折磨你啊？不是，他不是很深的。嗯，不是很深的毒。就是、他吸毒不是毒瘾不是很重呗？对。那为什么折磨你啊？变态了。嗯，不是。他就觉得他自己也不顺利，都是因为我。因为你给造成的。对。现在。他二姐家还开旅店呢，他们那儿都吸满口香那种的。满口香是什么毒品呢？也属于有点毒的那种。你家是哪儿的？长春。我家是长春的。长春吸毒很多吗？我二姑姐家是内蒙的。嗯。就遍地开花了，毒品遍地开花了是不？嗯，是。另外孩子谋的原因还有就是我怨恨父母，从小我就是个比较特别内向的人，有什么的话都不愿意跟别人说，因为姐姐和弟弟都经常身体不好，父母就对他们特别宠爱，给他们花钱的时候，关怀他们的时候，对他们好的时候，领他们串门的时候吧，我心里就怨。所以说，由于我这么怨恨父母，才使孩子这样谋逆。再一个，尤其是我得肺结核的时候，那时候也是住的娘家房子，因为结婚，因为我17岁的时候嫌家里种菜特别辛苦嘛，嫌家贫，也不是贫，嫌家累，然后呢找了一个一直没有房子的男人，一直流浪，所以一直在娘家住。那年得肺结核的时候没有钱，父母呢一句话也没有说，然后我就心里特别怨恨，也不知道感恩，不知道身体发肤受之于父母不敢损伤，就是怨。妈妈在2008年的时候，十月二十一日
得了脑出血的病，一下子就晕倒了，再也起不来了。妈妈一生勤劳能干，当天的时候还在干活，所以脚上很脏，就给送进医院了。送进医院的时候，我才发现自己一点点的良知。我37岁了，我从来没给妈洗过一次脚。如今妈妈已经不在了，妈妈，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知道，我一定改。愿天能妈妈有知，能够听到我的忏悔声。都是因为我不好，把这个家造得支离破碎。公公今年70多岁了，因为丈夫是姐妹中一家唯一的男孩，所以公公就在各个女儿家住。都是因为我，公公没有地方住。公公为丈夫发愁，都是我害了丈夫不好好相夫教子，使孩子没有一个温暖的家。都是因为我没好好经营这个家，让老人、亲朋好友、孩子们费尽了心机，牵一发而动全身，让很多人都不得安闲自在，让很多邻居都为我们发愁。现在回想起婆婆有病的时候，我没给倒过一次屎尿，婆婆临终时的眼神，到现在我才明白，丈夫是一家唯一的男孩，他把儿子交给了我，他心里放不下呀。我做的这些错事，对不起父母兄弟姐妹。如今两位妈妈已经不在了，我这颗心好久都没有改进，每次说服不了的时候，就去佛前磕头，反复听忏悔歌，才对父母生起一点点的感恩心。真是慧浅福薄，业障深重。每一次孩子把东西扔到哪里都是的时候，摔得叮当乱响的时候，连我出门的时候，我的心不停地撕裂着，都透不过气来。这些年这样也不知道了流下多少眼泪，每一次在痛苦中度过。如果自己不真正的从内心改变自己，这些年做了那么多不是人严重违背伦理道德的事，不知道感恩，只知道怨恨的果报。我家的房子是2009年盖的，在菜里边把几十年的大树都给砍了。丈夫是个技术过硬的瓦工，竟然给自己盖了一所没有打地基的房子，又是菜地，地很洼。2010年又发了大水，地面也沉了，烟头墙根又漏雨，大屋的炕也塌了，房和墙都裂了好几块砖的大缝，眼看着就要倒，小棚子的盖儿和窗也被人偷走了。玻璃一样儿子打碎了，门也拆了，
这个房子我们一家三口人谁也没住上几天，又开始过着四处流浪的日子。如果我没有学佛，我真的无路可走，或是疯了，或是早已不在人世了。狭窄的心量，极端的想法，走不出这个包围圈。看一看佛的心量，世间没有我恨的人，世间没有我怨的人，世间没有我不爱的人。愿我这个反面教材能够提醒人们，从苦难中走出来，从误区中走出来。人生难得今已得，佛法难闻今已闻。若不在强健时努力修善，业障牵引，疾病缠身，哪里还有心思想佛念佛呀？累世修行千百载，空空度日枉人生。而今得法得受持，方知此生不空过。我要像佛一样发大出离心，弘法利生，但愿众生得离苦，不为自己求安乐。只要我们深信因果，命运是可以改变的。最后祝愿大悲古寺林长、各位法师、同修家人、所有的义工菩萨平安吉祥、健康幸福、道业有成。阿弥陀佛，谢谢大家。啊，高金颖同学啊，是来自长春的。啊，刚才她说她丈夫呢盖了一个，给他们盖了一栋房子，但是呢没有基础啊。那么她的婚姻呢，也跟她丈夫盖的房子一样是没有基础的，所以说没有基础的房子呢是不会住长久的，不会长久的，会倒塌的啊。那么我们学佛也是一样的，那佛告诉我们呢，那个五戒十善呢，三规五戒十善呢，这是基础。如果我们学佛没有基础的话呢，那么你能不能成佛呢，也没有办法成佛啊。说没有这个德啊，善跟德做基础啊，那么你这个人生就不会幸福啊。那么我们大家学传统文化呀，学佛法要知道啊，孝乃德之本也，教之所由生也。那么每个人都学孝道啊，学佛法，那么我们大家都圆满我们的孝行，圆满我们的善行，这样呢我们才能够实现我们的幸福人生啊，实现我们的伟大的目标，就是要发菩提心啊，度众生都成佛啊。那刚才我们那个高金颖同学给我们分享的非常好，那么大家听到他的事例呢，就要生忏悔心啊，对照自己，尤其是我们的子女啊，要应该怎样的教育。他17岁的时候去歌厅认识了他19岁的男朋友，就是他丈夫啊。那么两个小孩呢，18、19岁，他们根本不懂什么爱情，所以说他们两个草率的就结合了，那么把自己的人生呢就给毁了。所以说教育呢是第一重要的啊。现在我们国家呀要提倡啊这个学习传统文化。那么习总书记呢去了山东曲阜啊，那么给我们传递一个信息，就是要弘扬中国优秀传统文化，就是要来挽救我们社会人心，打造和谐的大中国。那么我们作为佛弟子呢，应该积极响应啊我们党和国家领导的号召，大家要力行孝道啊，推动了传统文化的弘扬，使我们建立啊身心和谐、家庭和谐、社会安定和谐的一个和谐的大中国啊！希望大家都要加入这个弘扬传统文化的行列里面去啊！怎么加入呢？就是要力行孝道，要修正行为啊！那儒释道三家呀，都是教育，它不是迷信的啊。那么我们看到啊，新闻里面播报的星云大师啊，来中国啊，那么习总书记接见他的时候呢，说啊，星云大师给
习总书记的经典呢，习总书记通通都看了啊，就是所有的佛经呢，我们的总书记都看了。那么说，儒释道三家都是教育啊，那么我们的总书记都学佛啊，大家说有没有希望中国呀？啊，是，只有教育中国才会有希望啊，只有教育我们子女才能成才，我们才能得到真正的安乐啊。下面我们请一个男同学啊。叫林天居同学啊。尊敬的谭林长，尊敬的各位来自全国各地的同修菩萨们，上午好，阿弥陀佛。首先，我名字叫林天居，刚才谭林长已经说过，来自浙江温州苍南。首先感恩祖宗的德荫，三宝的加持，父母的养育，老师的教导等等之恩，常忏为三宝学生林天居。以前战生会前罪业深重，无知造下了杀业，就是以前杀生啊，我们抓泥鳅，小时候抓泥鳅吊环上，这也是无知啊。还有以前在谈恋爱的时候叫女友堕过胎，淫业就是淫欲，还有邪淫妄语，就骗人恶口。酒的话以前有喝酒吸烟，但是现在统统戒掉，但是习气啊还有，等等罪业无量无边。06年学佛到现在还是糊里糊涂，习气很重，不明理，没能落实《弟子规》《太上感应篇》《十善业道经》做人的根本道理。我都是佛学纸上谈兵，画饼不能充饥，大家可不要像我这样学习。阿弥陀佛，常忏为三宝学生林天居顶礼慎重，阿弥陀佛。好，好，您坐吧，阿弥陀佛。啊，那么林天居同学呢，他也造过杀业，堕过胎，邪淫啊。看来呢，这个恶业大家都是很普遍性的。如果不学习佛法，真的我们不知道这个善恶的果报，可能都造过这个业，所以我们要忏悔。有很多人问我，问怎么忏悔啊？怎么做呀？啊，忏悔就是改过啊，从恶变成善就是忏悔，从善变成纯净纯善就是真忏悔啊。好，下面我们来学习啊，这个十善的口的四种善啊，那个不善的善跟不善就是是一不是二啊，那不善转变过来就是善啊。口善呢，有这口业有四种啊，第一是妄语啊，妄语者就是说话不真实啊，说这个话。既不真实，心意不真实，啊，其实人格也大矣。就是说，世间人讲的说你这个人嘴呀、啊、不对心啊。如果你说谎话呀、啊，那么就代表你这个人心里面存着虚伪啊、虚假，就是欺骗人这个心啊。那么欺骗人呢，其实是欺骗谁呢？我们在生活当中去用佛法啊，说你学传统文化呀，学佛教啊，学佛法呀，他不是让你去。搞那种形式上的东西，我烧香啊、磕头啊、供花供果，那全是教学啊。你供水呢，代表你的要心要像水一样清净；供花呢，让你知道因果；供花让你知道因，供果知道果，知道因果啊。那我们学佛一定要知道，这个一切法呀，都是让我们明白这个真相的啊，让我们觉悟的。那供佛像呢，是代表啊尊师。佛是老师啊，菩萨是我们的学长，供佛菩萨是供师长学长啊，他们是我们的榜样，我们向他学习啊。那么佛教我们要说真实语，说佛是真语者、如语者、实语者、不妄语者，他是觉悟的人，他不说假话啊。那我们不学佛法的人呢，就会骗人啊。大家知道吗？有很多人呢，他说他是佛菩萨再来啊，打着佛菩萨的旗号来欺骗信众，
他是什么什么佛补上了，他有什么什么法了，这样呢就会，那是妄语，这是大妄语。现在大家这样的人很多，大家千万不要上当受骗啊！说自己是佛什么菩萨再来的，这就是大妄语。说自己证什么果位了，这是妄语。说自己有什么神通了，还没有神通，这也是妄语啊！这些都是欺骗心中的。这个大妄语啊，它的果报就非常可怕，因为断众生慧命。那么世间人说假话呀，这欺骗人，也就是为了牟利才欺骗人的。说把假货当成真货卖，这也是妄语。妄语的果报是非常可怕的啊！一个是你失信，妄语失信，就是没人相信你了，你只能骗一次啊。再说你大妄语呢，就是让人大家把你当佛菩萨去拜呀，去供养啊，去恭敬啊，然后你还是个凡夫，或者你是个恶魔啊，这样你就会把人家慧命给断了，也会破坏佛教啊。你指佛穿衣，赖佛吃饭，欺骗信众啊。妄称自己是佛菩萨，就欺骗信众，就断众生慧命，说佛教就被你给毁了，你的果报非常可怕。所以各位学佛不学佛的，不要啊打着佛菩萨的旗号就妄语骗人，这个果报是很可怕的。现在南北呀、东西呀、各地都有这样的佛菩萨，有的是说，有的人说的是自己是阿罗汉再来，有的是观音菩萨再来，有的说的是阿弥陀佛，还有释迦牟尼佛、弥勒佛，什么样都有啊。然后那个还有说他自己是什么天真佛啊，反正给自己起是什么佛的人很多了，但是这些通通都是假的，大家千万不要相信。我们学佛是要佛让我们认识你自性佛啊，让你识自本心，见自本性，识自本心，见自本性叫觉悟，觉悟就叫佛，佛代表觉悟的意识，不是说他是佛了怎么怎么地了，不是那个意思啊，千万不要理会错了。理会错你就上当了啊！这个妄语欺骗人的很多，尤其是女同学呀，她们可愿意找相了。那找相，听说谁灵啊，谁是什么佛菩萨，有什么功能了，她就去了，去上当受骗去。有的人把家房子都卖了啊！我前几天我出门，我听一个人跟我讲说，他们去参加法会呀，大家说那个人是什么佛菩萨再来呀啊！说那个有很多人念佛的时候，就境界里面就说：“哎呀，他是阿弥陀佛再来呀、然后是阿弥陀佛再来还了得吗？”他就把家房子都卖了，家里全几十万全部给那个人了啊！他认为他是佛再来了。等他从那个除那个道场出来以后，他醒悟的时候，然后才知道上当受骗了啊！说这样的人有很多。这学佛呀，不是让你家破人亡、妻离子散，不让你制造灾难。让你消灾免难呐、现世就让你和谐、幸福、美满，然后让你解脱。那不是学成佛就得家破人亡才能成佛，不是这样的。所以大家不要学偏了。有人骗我们，我们要给他识破。你听经闻法，你就能识破。他是妄语，骗你，你要知道啊。所以我们不骗别人，我们也不让人家骗我们啊。这就是智慧啊，就是不上当，不受骗。这个妄语呢，就是说假话，欺骗众生的话，或者妄语呢，去骗人钱财。好，再来看绮语啊，绮语是说那些风流的邪僻之话，令人心念淫荡啊。无知少年听酒，必致邪淫。以上人格或手淫以伤生命，此人众不邪淫，亦当堕大地狱。从地狱出，或做母猪母狗，或生人中，当作娼妓。则初则貌美年轻，尚无大苦；久则梅毒易发，则苦不堪言。幸有此口，何苦为治他招祸殃，不为治他做幸福耶？啊，这是说我们这个绮语啊，绮语呢，我们要知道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说那些下流的话啊，就是让人家听了以后啊，就生邪念，生邪淫的念头，生淫欲的心啊。我们大家都知道啊，这个电脑啊，电视啊，有很多都是这样的，哎，
言情小说呀，人看了以后就生情的，生爱欲的这种的，这都属于奇语的。有的小说像黄色小说呀，黄色的光碟，通通你要传播啊，传播这些通通属于奇语啊，让人家犯邪淫。犯邪淫的果报是什么呢？就是要堕地狱啊，死了以后啊，当堕大地狱啊。那么青少年呢，看了以后啊，时间长了，听了以后呢，看了以后呢，那就会生邪淫，就会丧失人格，或者是手淫呢，就会伤害生命啊。那么来世做什么呢？做猪，做母猪或做母狗。如果得生人身呢，就做娼妓，做妓女啊。你看，就是因为奇语导致的。刚才我们那个高金颖同学，他不给我们做一个典型的示范吗？啊，17岁的小女孩毕业以后应该去学一个技术啊，找一份好的工作啊，她没有啊，她去歌厅了。你看，那歌厅里面是什么地方呢？那就是奇语啊，说的那些话全都是让你动邪淫念头的话，做的事儿就是邪淫的事儿。你看，把它毁了吧。现在找原因，你这所有的痛苦从哪来的？就是你当初一念邪淫的心造成的。包括你的儿子啊，他不幸福，他学坏，都跟你有关系。因不正啊，因地不真，果招于取啊，这就是因果，自然受报啊。初则貌美年轻，尚无大苦；久则梅毒一发，则苦不堪言。也就是说，我们这些是卖身求荣的吃年轻饭的人啊，虽然你年轻美貌，你没有什么大的苦痛，但是一旦你得性病了，梅毒啊什么什么那些性病了，哎，则苦不堪言啊，那个时候你就痛苦啊难言了啊。幸有此口，何苦为治他招祸殃呢？哎，那么我们为什么要用这个嘴巴来造这个灾殃呢？啊，害自己害他人呢？啊，不为治他做幸福也，就是说为什么不用这个嘴巴说好话呢，来做幸福，来造福呢？哎，为什么要作恶呢？啊，这是我们不觉悟造成的。哎，所以说啊，这个口的这四种善业呀，恶业呀，就是我们觉跟不觉造成的啊。所以我们，在起心动念、言语造作的时候，一定要啊修德，就是你呀，口要留德，要修德啊，不能去造这个啊。妄语跟绮语这个业啊，这说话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凡是有跟情爱有关系的啊，就不要去发表这样的言论啊，这样的事也不要讲啊。那么中国人也没有一句话说吗？说贵人言语迟，就是有智慧的人呢，他很少说话啊。你同学一定要记住，你们见面啊，不要是话匣打开就没完没了的。那把时间全浪费了，然后呢话多就有误啊，有口误啊，他就不知道哪句话就说错了，就得罪人，就伤人了啊。就是你说者无意，听者有心，那也是因为你这个导火索造成的，你也会间接的受报啊。所以说这个修行人呢就少说话啊，什么事儿呢，就不关我的事儿呢，我就不要去管啊。印光大师告诉我们，只管自家不管人家，那不是说你人家有事呢不管，不是这个意思。修行人先管好自己身口意，要自己管好这管别人。怎么管别人呢？影响别人，你不用说，你的行为就可以影响别人啊。如果你说我说不明白，你就不要说了，就这样少说话。修行人不是要多事，也不是好事如果你多事好事的话，就是没事找事，那不是制造烦恼吗？有很多人学佛他不会学啊，其实是一个事谁都看见了，人家不说为什么，人家有自知之明，说了也没用，有的时候要靠他自己觉悟啊。我们做出好样子来让他觉悟多好啊，你说了以后他伤自尊心的起烦恼了，不学了啊。所以说我劝女同学们，你们要自尊自爱啊，不要好事多事啊，尤其那些非法的光碟啊，就是不是正法的光碟，你们不要传，啊，你们也不了解情况，就是随便乱传啊。我想着我们辽宁省的这片天地要净化啊，全国咱管不了
啊，咱们辽宁这个各城市的同学们，你们要开智慧啊，是祖师大德讲的佛法，我们可以流通，其他的你就要注意啊，非礼勿视，非佛莫传莫学，学了以后就会带来危害。就是他传的是佛法，如果不是纯正的也不能传啊。有很多女同学，她们就好像是哎什么都好啊，没有智慧，不会明辨啊，乱七八糟传的，把你自己害了。你就传一个光碟，你就会把人给毁了，知道不？那里面讲的内容不是跟佛相应的，也叫绮语，也叫妄语，你就间接照这个业了，你还觉得挺乐呢啊？我看到有同学拿的光碟，我就觉得、哎、这么无知呢，你都学这么多年佛了，这光碟根本就不能传，有的很多都不能传呢，传出去以后谁学谁就偏了啊！希望大家注意啊。我正来看恶口啊，恶口者说话凶暴啊，如刀如剑，令人难受啊。就是你说的话呀，就是虽然你没有杀人，但是你这个言语啊，就足以可以把人杀死了。为什么让人生气啊？说你说话凶狠或者骂人呢啊，使人家生大烦恼，就是生气了，生大嗔恚心，就下地狱了。说我不打你，我也不骂你，我就折磨你，用言语折磨人，就把人气死了啊！这样的人很多，我们子女，我们做儿女的都犯这毛病，就跟父母说话都无理呀、啊，恶口，那父母不都气得发病吗？是不是这样？有没有这样的事儿？很多啊！所以我们修口啊，就是要修啊，这个不恶口啊，不说过分的话啊，自他都受害呀、啊。两舌者，两头挑唆是非，小则误人，大则误国啊。就是两舌就是挑拨离间，当东说西，当西说东，他是坐山观虎斗啊。这个人就是恶人呐 啊，恶人就会挑拨是非啊。所以说，从东边听了就不传了，到你那块啊，是非到你那块就没有了，就停止了啊。你传是非，你就生是非，你就是是非人啊！你是非人呢，你就招惹麻烦啊！所以说，我们决定不传是非，也不听是非，也不说是非啊！绝不能破坏人家关系。学佛以后啊，要知道我们佛教为什么会有问题啊？佛教本来没有问题，但是佛教在现前有没有问题呢？有问题。佛教的问题是哪来的？就是大家两舌造成的啊！我去这个道场，我就说那个道场不好。我拜这个师父，就是那个师父如何如何啊，或者是个居士团体不和啊，都是照两舌的业啊。咱们学佛了还照这个业，咱们还要弘扬佛法，要普度众生，咱们还边弘扬佛法边修行边照业，使啊团体不和，使僧团不和啊，使居士们不和啊，互相破坏。所以有的时候我就想啊，我们学佛人都不如世间不学佛的人，为什么？就是我们不觉悟啊！我们的行为、这言语随便就造业了，就破坏人家的形象啊！说他人好不好，与我没关系，那你也管不了人家，你只好管你自己。说修行人呢，先修正自己的行为，就自觉啊，自觉有能力再觉他，没有能力了，你也管你自己啊！所以千万不要挑人家毛病。也不要两舌啊，也不要去说团体呀、啊，说他人的过失哈、啊，别人有没有修行啊？你不要去诽谤啊，嫉妒障碍，有没有修行是人家的事儿，最终要问你自己有没有修行啊。所以我们各位女同学要一定要注意，这个扯老婆舌呀、啊，是最容易犯的这个病啊。你别看学佛了啊，见面就唠那些东家长西家短的事儿，没有什么正经事儿。所以说这些把你自己人格就给影响了啊！说我们见面就谈佛，谈觉悟，怎么行善积德，念佛啊，其他事就不说，别人说你也别听啊，听了你就生烦恼啊，听了一传呢就成了是非人的，就麻烦啊。此事不行啊，则为口散业，行则为口业恶。就这四种啊，口业呀，如果你不照呢，哎，就是善业，
如果你造这种事种恶业呢，那么就是招了灾祸给你，说惹祸的是这个口啊。第三呢，就是意业，生口意，这个意业，意业有三，即是贪欲、嗔恚、愚痴。我们的苦从哪来的？都是由贪欲生起来的。刚才我们这几位菩萨，你看，高金影同学，还有莲莹莹同学，他们两位都是因为，满足自己的欲望，贪慕虚荣，他们都去做小姐，去舞厅、歌厅做小姐、做小三儿，你看，这不是贪欲吗？乐是乐还是苦啊？多苦啊！不苦能来忏悔吗？我们这个贪欲呀，就会制造痛苦跟烦恼。贪欲者于钱财、田地，总想通通归我，总想通通归我，越多越好啊，就是不嫌少，越多越好，这就是贪欲啊。贪欲就是贪心，贪心就是没有知足啊，就是没有知足的心理啊。我们看到那个如意呀，文殊菩萨手里拿了一个如意嘛啊，那如意什么意思呢？回头啊，回头是岸啊。大家去求财神爷呀，你看财神爷手里拿着什么东西呀？如意吗？如意就说你回头是岸呢，回头就如意了。不要贪心重，贪心重永远都不能如意啊。那财神不是让你发大财，让你回头，让你知足常乐啊。我们不要迷信去，迷信呢就贪心啊，贪越多越好，但是你贪不到啊啊，你贪到了放不下，你就捉恶鬼，但是你贪不到，妄想持求就是愚痴啊。所以我们要有个知足这个心理啊，要知道知足才能常乐啊。嗔恚者不论自己是非，若人不顺己意，便发盛怒，且不受人以礼遇。就是嗔恚就是爱发脾气啊，不管是非，就是这个事儿啊，跟我有关系没关系呢？只要是我听了不顺心、不顺耳了、不顺眼了，我就要发脾气啊。这个人呢，不受礼遇，就是你给他讲道理他不听啊，就这样的人，这就是嗔恚心重的人啊。嗔恚心重的人在哪里呢？他的果报就是地狱啊。什么是地狱呀？他处理不了那个嗔恚那个烦恼，就在地狱里面，他总爱生气啊。他这样的人都是多事好事那种，所以他得有这个果报啊，多地狱的果报。所以我们要练不生气啊，因为一切有相都是假的，都是虚妄的，不可得的啊。就是贪到了你也得不到，为什么要因为贪不到而发脾气呢？为什么要听我的而发脾气呢？啊，说为什么学佛听佛的呢？别听我的，也别听你的，大家都听佛的，听觉悟的人的教诲，就没有我了，你就不会生气了啊。你总要控制别人呢，都听我的，你就烦恼啊。人家听你的人也害烦恼，为什么？你有我知我见呢？我知我见就是邪知邪见，听你的不邪知邪见，人不听你就生气，听你的邪知邪见，你看你这不是没事找事吗？有很多人愿意说上句，他以为别人都是傻的，他自己聪明的，他总要管着人家说上句压着人家啊。所以我们要以理服人啊，不是以你的士气来压着人的。所以你要找到你自己的位置，最重要的，我们不知道自己是干什么的，我就总说嘛，跟大家讲啊，你要知道你自己是干什么。印光大师告诉我们，敦伦尽分，贤邪纯诚，信愿念佛，求生净土。敦伦尽分呢，就是你要找到你自己的位置，你是做爹的把做好爹的事儿，做娘的做好娘的事儿，你做修行人做好修行人的事儿啊，做领导做好领导的事儿。敦伦尽分，尽本分呢，不是不让你干了呀啊。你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是干什么的，你就会耽误事儿啊。有的人就懒事，懒一大堆事儿，你干不了，不是你管的事儿，你就不要去管啊。不让你管你生气，你管了以后人别人还烦恼啊，他不该你管的，对不对啊？所以说不要让自己生烦恼，生嗔恚心，也不要因为我让别人生嗔恚心啊，这都是造地狱的果报啊。愚痴者不是觉无所知，即读尽世间书，过目成诵，开口成章，
不信三世因果六道轮回，为人死神灭，无有后世等，皆名愚痴。这个贪欲嗔恚愚痴在佛教里面讲的是三毒。这三毒啊，就是障碍我们的身心清净，使我们堕地狱恶鬼畜生道的三途恶道里面去的。这个愚痴啊，他不是什么都不知道，他读经啊，读世间的书能过目成诵，开口成章，但是他不信因果报应六道轮回。他的言论是人死以后啊就什么都没有了，人死如灯灭，神死也就没有了，这样的人他没有后世轮回，他都没有这样的人呢就是愚痴。他愚痴的人，他是对这个因果事理呀自性是佛这个真相他不了解，也就是不明了事实真相的人，不信因果的人就是愚痴的人学佛就来度这个愚痴学习佛法就度这个愚痴希望我们大家都能够听经闻法破迷开悟了达实相用智慧来度愚痴痴三不行则为意三业意业善，行则为意业恶，若生口意三业通善之人，诵经念佛比三恶业之人功德大百千倍就说修善念佛的人呢，他的功德就大，他成就的机会就大。那我造恶呢，跟念佛诵经呢有没有作用呢？有作用，但是呢好像是大师说那个意思，就是说他的功德不是很大因为有恶业在障碍着你你不能成就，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断恶修善念佛那么下面还有一位菩萨这位菩萨呢是来自江苏南通的，叫方平尊敬的灵长老师，大悲古寺的法师，义工菩萨，各位菩萨你们好，我是来自江苏南通的方平，学习佛法也才一年多，我这次是第三次千里迢迢来到大悲古寺，今天我愿意上来忏悔，确实感到自己有惭愧羞耻之心，以前我从来不会把羞耻这两个字按在我这个人身上的，那么我就简单讲一下吧。我那个就是小时候也有杀生，就我记得吧，我是六几年出生，然后我们小时候那时候农村孩子大集体，我从跟我的一个姐妹一起在河里那个就捡草嘛，就在一个小船就看到一条鱼，它在那个水草里边张嘴巴，我就把它提上来了，然后我们两个人家就当宝一样给它分了吃了。后来以后也有一个，就是我爸跟我舅舅是不是杀了一条狗还是一只猫，我亲眼看到他们累死了，结果当天晚上因为我从小就比较怕死人怕鬼怕黑，然后当天晚上我起夜就怕狗，我就想为什么那个狗我也怕呢，然后后来以后就是现在我学佛了，我才知道众生平等，特别是看到大悲古寺的因果光碟以后我就在家哭，我学佛法几个月都不太深信因果，也可能就是上过几天学是一种愚痴的人吧。然后第二次因为一些事情我到大悲古寺来，就请了一些因果碟片回去以后一看，我就才知道一些众生平等，一种慈悲心才升起来一点。所以说我小时候吧就不知道感恩父母，就不满意父母
哎呀，我想我早点离开这个父母才好嘞。我后来以后就是也是佛的问题吧，我那个就是80年的时候能就是从我们村附设的那个小学能考上了我们县城的重点高中，当时是农艺社，我们家都是出了草棚，父母嘛望子成龙，还是辛辛苦苦把我送到了县城上高中，我也是很努力，结果就是本来也是可以上比较好的大学，但是我到高二的时候就有些思想疙瘩想不通，就对变成唯物主义哲学什么有些想法，后来以后我就没考上大学，也是这我现在学佛了就知道一切都是因果报应，你没有这个福德。我后来以后就转到农村去，还回到农村上了一年高三，我海中的那些同学写信给我说你要战胜病魔，他们都以为我是神经衰弱，我就一个人坐在那小河边哭，高考前夕我一个人因为有些思想障碍，我就跑到一个医院的一个柜子里钻到里面，就想这会儿消失最好。后来以后勉强参加了高考，我也没考上，所以我就一直称之为这是我的灰色人生的开始。后来以后我因为一直也比较抑郁，然后后来以后就是成家吧也就很随便，结果就跟我们同村的一个小伙子，他比我小1岁，实际上我是不太满意他，但是因为一起姻缘嘛，然后我们就成家了，因为我也不满意父母嘛，结果就想寻找那种自己满意的环境家庭，结果婚前我们协议嘛怀孕了。我是一种得理不饶人的人，自以为是，自作聪明，自我感觉很良好，就喜欢得理不饶人，结婚的时候就吵架，就不想结婚了，然后但是当时已经怀孕了，我母亲也想不让我嫁他了，因为是同一个村主的人，早不进晚不进，但是因为我婚前协议怀孕，所以也就后来还是勉强成家了。结果成家以后我们成家10年，吵了大概6-7年吧，我也有时候抑郁，后来以后有了孩子以后，我有时候就是他嘛也是他妈的独子性格，我就喜欢得理不饶人，然后没有包容心，没有看到现在看到净空法师讲的幸福人生，那就是轻松学佛法那一本书，那一本小册子我一个下午全看了，我上次以前看感觉就没有现在这个感触深，就是自己没有做好媳妇，没有做好妻子，全在指责人，结果到那个到就是吵了几年，我就想自己嘛上学没考上，然后就是就像从天堂跌下了地狱，那村里人看我你上了海中怎么怎么样，稳的大学生现在成家了也在我们面前就老是吵架，结果我就想一死了之，其实自杀时吧有吓唬人的心理，也有死了就算了的心理，所以说这个公公婆婆还有80-90岁的老祖母很大的伤害，我一直感觉不到，我都是感觉你们我都看不上，我谁都不如我，谁都对不起我，我是讲理的。那后来以后就是那离婚前嘛，我就吵了几年，自杀以后，后来以后我就看征婚启事，就想找下家，自杀又没死了，我就想找下家，后来以后
正好离婚前也堕胎一次，然后有个同事，他的同事就介绍说他另外一个同事没找到老婆，你嫁他吧。然后我也有个就是他那天去借宿就没借到，然后就邪淫吧。后来以后就是再勉强过了一年我们就离婚了。离婚以后丈夫也很反省自己，后来以后他想复婚，结果就像冤亲债主一样，当天晚上想跟我讲复婚，几句话不投又信任我两个嘴巴，我就死了复婚的心。然后后来以后他经人家给我介绍现在的老公，我们厂里人，我跟老公原来是开厂的，我们厂里人都跟我讲，老板娘，我们老板老是跟你吵，现在你离婚了，他夜里不睡觉了，他睡不着了，他写了几张纸，后来以后趁人带给我，其余的话我记不得了，我只记得其中有一句话，他说我找了这样的老婆还离婚，是我神经质，我今天不想求你复婚了，我是给你一个交代。所以说现在学佛以后我就知道夫妻真的都是冤亲债主，早知今日何必当初，我们要这样害了孩子。我那个前面的孩子从小我们一直吵架，一直到现在孩子27了也成不了家，因为我那个就是种种因果吧，我就简单说。后来孩子在9岁的时候留在他们家，因为我这两个老公都是独子，然后我婆婆辛辛苦苦的把这个孩子带到27岁，孩子沉迷网络，有点那个强迫症抑郁症的感觉，然后他就逼老婆婆的钱，然后就是有时候跟老婆婆吵，我嘛还算有点良心，离婚后我是一直没有怎么放弃这个孩子，所以说我一直就是还是给他看病，给婆婆解点困难，结果就是因为我这个大儿子跟后来这个小儿子都是有点叛逆，大儿子嘛不成才，我后来也有幸闻到了佛法，就在我闻到佛法第一次去道场的路上，我老婆前面的婆婆因为医疗事故就死在病床，死在那个医院里，当时我正在去广东的火车上，所以说我现在知道爸爸妈妈是我们的亲娘，婆婆公公也是我们的亲娘亲爹，在婆婆失去之后我才知道不要等亲人已不在的时候想去孝顺他。在火车上孩子给我打电话说奶奶不行了，特发的医疗事故，他为了省一点钱，2000块钱的小刀，他要到那种私人医院去省几百块钱，他本来是一个身体很健康60几岁的，我到了道场第一次闻到阿弥陀佛的声号，我就给我婆婆和我妈妈立牌位。那讲讲就是我自己的父母，我母亲嘛
是59岁的抑郁症，后来喝农药死了。自杀前几天我还跟他辩理争吵，母亲的死并未给我带来多少做人的生老病死的触动，我把母亲的死抛在脑后，一心想去挣钱，一心想做点什么事业，能争名争利，能在人前坐在人前站在人前。十几年后，现在父亲也得了食道癌，我忍和父亲辩理，表面上给父亲看病照顾，内心其实只有怨恨嫌弃。当我看到我这去年吧，去年春天我已经皈依了，但是不太明白，我给父亲去做彩超，父亲只有70几节，站在那边他有那个求生的愿望，我就恨了。一般的在农村有的这样就不给看了，我们姊妹几个凑了2万块钱给他看，我就想死了算了。我当时一点没有什么感恩之心、孝顺之心，没有人的能常思维。学佛以后，我也给父亲一些法宝，但我没有诚敬心，背后还是说父亲的不是。现在我两个儿子多我都不知孝顺。大儿子有一次在电话里就会骂你草字，小儿子经常叫我去死。第一次就去年夏天秋天吧，他说我为一点点小事，他说我杀了你，我是未成年人，所以当时我也没怎么明理，就是哭，也懂一点，但是也有哭的成分。后来我秋天就到大悲古寺来了20天，回去以后因为我没明理，在道场还是给我爱人打电话，埋怨爱人没有照顾好儿子，没有照顾好这个上高中的儿子，给他烧好饭，就是所以后来我回去了，到家儿子就说你自己去死吧，那就说我吧一直不孝不敬，我现在要忏悔对父母的不孝不敬，要忏悔对所有的长辈师长的不敬，我一直奉行由你走遍天下，趾高气扬，和原配的丈夫一直吵了10年。后来以后就是我离婚以后，就跟这个丈夫重新组织了家庭。我这个丈夫也是他第一胎就堕胎了，因为他怕罚点钱嘛。然后他结婚以后吧，7年以后他女儿7岁的时候，他妻子带着女儿跟他离婚了。后来带着女儿给他离婚了以后，我正好就经人介绍嫁给了他，结果就是我们就是为了生这个孩子必须到市里去领那个生育证，因为双方都有孩子留在别人那一边，所以领了生育证，我怀孕期间我那老公就邪思邪境。我当时晚上在门口走廊里下着雨，我哭了，我就想堕了胎离开他，
但是当时不好意思，都摆酒席请人结婚吃饭了，所以我就忍着把这个孩子生下来。生下来以后，就是后来以后我还是得理不饶人嘛，然后就跟第二任的公公婆婆小姑子都成了我的敌人。然后后来以后我那个我这个丈夫吧，就是也有一次做了一些很那个的事儿，就让我恨之入骨。我一直揪着他的辫子不放，我一直高高在上，我一直认为我都好像忘了我是女人了。所以说我们现在的儿子就是目无父母，跟我们顶撞，就是跟我们发火。这个我再谈，就是我们学佛以后吧，学佛以后我们两个互相用佛法打架，用佛法来对照你。我说你怎么不忏悔，你第一胎就堕了，你的问题肯定比较大。后来以后就是一直吵，我们也没得到佛的利益。但是现在这一次我到大悲古寺来，我定下心了，而且特别就是感恩，反过来感恩丈夫给我这个出来修学的机会。所以说因为时间差不多了，你也别说了，说太多了。好，你坐吧。他们四位，他们五位啊，今天给大家来忏悔分享呢，都是因为不觉悟照着这个恶业导致的这个果报啊。那么我们最后这位方平同学呢，他自己的母亲呢59岁呢就是喝农药自杀了。她的婆婆也因为他们夫妻不和离婚，孩子不听话呢，也被折磨死了啊。所以说，这个不觉悟真的能把我们害死啊！不是说什么幸福可言了，就是我们的身心都不能保证啊！你看多短命。所以学佛呀，就是让我们觉悟。那我们当下呢，就要把念头转变过来啊！过去呢，那一切呢，我们都放下，重新开始。啊，太上感应篇里面老者教我们说啊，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善恶之报如影随形，利人即是利己，害人呢就是害自己。那我们要常生大悲心啊，来摇曳有情，就是我们起心动念呢就要想到去利益人，利益众生啊，不要有害众生那个心啊。你不要说那我不吃亏了吗，吃亏就是福。佛法里面讲的舍得，舍得就是这个意思，你舍了自己归为大家，大家反过来在为你啊，就人人为我，我为人人，这个世界就和谐了，那我们才能够成佛。好了，因为时间差不多了啊，最后呢我们还有一位同学他提的一个问题，我想让他上台上来给大家看一看啊，就是陈素芬同学，您上来好不好。啊，刚才这几位呢，他是把他们事例讲出来了。我们这个陈素芬同学，他是个活生生的事例，你站在上面让大家看你啊。他是浙江温岭的人，温岭市的人，他的脖子长的是淋巴，已经有一年多了。啊，你自己讲一下啊，要劝大家啊。我是浙江人，浙江台州温岭的，我叫陈素芬，我的职业是摄影师。因为怎么说呢，我的病呢已经是一年时间，整整一年多一个月时间。前年的时候呢，就是30的时候还好的，
就是那天嘛，就是怎么说呢，也许是企业竞争的厉害，也第一个是压力，第二个是去年装修一年时间了，第三个我也吃了好多肉。那么那天就是初一啊，就是去年的初一，去年的初一呢，就是住新房子嘛，自己高兴，就是老公嘛买了两条黄鱼，黄鱼吃了之后三十晚上还是好好的，就是我们浙江人嘛，反正就是拜佛啊，所有的东西都鱼啊肉啊都吃了，那么那天还是好好的。那么第二天就吃了黄鱼的，早上到下午的时候一下子就发了，发了之后呢，就是我自己也莫名其妙的，现在两边也很多的，很大。大家听懂能听懂不？三十那天过春节嘛，是不是？他就吃了一条黄鱼，然后第二天就发病了，这脖子就这样了。那么我就去年春节的时候，也是蛇年嘛，我就年前等于说初一到初十嘛，因为我是摄影师嘛，家里也很忙，我也是还是在外面拍照。那么到十五以后嘛，都上班了，我就去上海啊、北京啊去看，一直都在那边看。但是看了之后嘛，反正在北京协和医院啊、上海的肿瘤医院我都去看了，看了，反正西医就这么很指定的说，就是你这个是叫慢性的淋巴慢淋，那你就去化疗吧，反正每个月都这么说。那么去年也可以说我就泡了一年的时间，也花了60多万。那么这个60多万钱嘛，也不是说在医院花，医院里面也有一部分，还有呢一部分都是在也中医啊、老中医啊，都是说肿瘤啊这方面，但是什么东西吃下去都没用。那么我也怎么说呢，也可能是也有福分，那么朋友呢给我一张光碟，就是传统文化的光碟。那么我去年了，因为我已经没办法出去见人了，真的很难看，因为搞影楼的嘛，一直是最起码自己要漂亮，是吧？你自己这个形象的话，那你怎么行呢？我就去年一年都在家里，就蹲在自己的楼房里边。那么我就看了大概60张到70张，就是那个全国各地的传统的光盘，就是陈大辉啊，中国传统文化、无恙传统文化嘛。那看了之后嘛，我想想真的太好了，因为怎么说呢，我们以前我也是高中毕业，我什么也都不懂，因为16岁高中毕业之后18岁就开始工作了，一直今年53岁了。那么53岁的话，你说学习嘛，可以说摄影方面技术一直在学习，每天都在学。那么这方面的话，在传统文化啊、孝道啊，是吗？这方面真的根本都不懂。那么然后我感觉看了这个传统文化太好了，我就自己内心想，因为我们家里嘛全部在北京做生意的，就是唯一就是我们在浙江做生意。那么我就把那个传统文化的光碟，有些是生病的，有些是调理身体的，有些是对孝顺父母的，一档一档都排列出来。还有那个有些呢就是寄给大部分寄给自己的亲戚，还有呢一部分寄给自己呢就是呢商会里面的企业家啦。那么第二次呢，就是碰到了就是那个传统文化那边，我说没关系，反正你好的东西都给我发过来吧，因为我是没时间看，我说我现在身体这个样子了，你有什么调理身体好的话你都给我发过来。那么然后呢就接到呢就是深圳的徐某兰医生的中医传统中医。那么看了之后嘛，我就初四看到这个碟片，看了之后呢，我初五就马上打电话，他说反正像我这个慢性的淋巴嘛，
反正几天时间都能搞定了。那么我就初六早上我们全家就牵飞机到深圳了。那么到深圳以后嘛，这个师傅真的也挺好的，很热情的，很认真的。那么也是住在他们家里，住到他家里的，他说你这个病是应该没问题的，反正作为我们家是祖队的话是第六队了，反正没问题。那么在他家也已经调理了15天到20天了，没有什么发现，就是少下来。那么在他家的话，因为就是大白古寺的碟片嘛，他家里呢就是10万张5万张都一直在全国各地的发。那么然后他说，陈淑芬你就这样子好了，你的病没办法，你只有去那个辽宁省的海城的话大别古寺去，这边完全没问题，台令藏在那边。那么我就看了台令藏的光碟以后啊，就上面开始到下面，因为当时是这样子的，反正在那个徐木兰医生家里嘛，我等了4天以后我又回家了。回家了之后呢，我马上就把这个碟片看了之后，因为附体嘛，我也以前也知道接触过的，但是这个附体嘛可能是前面有点吓人，我就那天晚上大概10点钟到11点钟我就不敢看，我说这么吓人的。那么我老公在那边看，我说你别看了，再看下去我心都已经发抖了。那么然后就是到那个徐医生那边嘛，徐医生说你一定要看，结果到那边看了，我真的一点也不怕了，就上面慢慢大概我看了2天时间吧，我才理解了，原来就是呢，怎么说呢，我以前吃猪肉什么熟肉，还有那个所有的动物啊，以前什么都不知道，反正只要自己能吃得下的话就自己高兴就行了，根本没有到感受到里边还有这么复杂的。那么今天就是那天就看了碟片之后才知道，这两天我自己感觉我也有进步，也有觉悟，因为一天一天的就是我也自己知道，因为这个因果的报应真的很厉害。你说我实际上我别的事一点也没做，本来是三事都是挺好的，一下子吃了一条黄鱼就变成这个样子了，我不是呆呆脖子，我还身体全部都是，医生说你没办法自由化疗。所以说我今天到这里是第5天了，应该说我就是一个朋友的小孩给我送到这边来的。那么那天晚上我也很迟了，我来第二天呢，我真的运气也很好，碰到了台令长。那么到这边之后呢，还有好多的菩萨说啊，你这个是业障，你肯定吃了好多东西。我说我是的，我真的反正第一个最喜欢吃的是猪肉，那么熟肉嘛也吃过，狗肉也吃过，反正以前嘛我们小的时候生活也穷嘛，家里以前，那么然后有的吃的时候反正只要吃下去身体健康就行了，没想到因果的果报是这么厉害的。那么今天我想在这里忏悔，我真的对不起所有的我吃过的动物，还有所有的反正我不应该吃的东西，我今天才慢慢明白的话，我要怎么样去好好的做人。因为我从去年开始生病，我也一直在吃素，因为吃素了真的是挺好的，当时以为就是反正到庙里去也好，拜佛也好，怎么第一样问他怎么没猪肉的，那么庙里面烧出来这个是什么红烧肉，是冬瓜做的嘛，是吧，那个时候感觉到冬瓜做的哎呀是假的东西，现在感觉通过一年时候啊，真的吃素比任何都好。那么在家里的时候呢，我们可能吃素了没有这里好，因为我感觉现在大别古寺的蔬菜啊，它
搭配的特别的好。我这两天啊吃了很舒畅，很舒服，因为我当时呢可以说是一个北京医生调理的。调理怎么调理呢？他说每天我就已经七个月没吃饭了，每天就开着老公都在吃饭，我就是两碗汤，就这样子过日子的。我已经本来是128的，瘦到那个97斤，我来的时候还只有100斤也不到的，我可能现在有110斤了。我这两天我也胖了很多了，哎，所以说我真的很感谢。那么昨天听了谭连长说的这些就是那个课程啊，加上上午这样子说啊，我慢慢慢慢一点觉悟了。我感觉做人啊真的从头开始，因为以前都不懂得什么传统文化，什么就是因果的报应，所以说今天我好好的开始，我要好好做人，真的要好好做人。首先我要感谢谭连长给我这次机会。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感谢所有的菩萨，真的太感谢了。我要在这里好好的把所有的要学的东西我慢慢学，因为以前什么都不懂。那么这两天从昨天开始我也开始诵经了。我昨天晚上睡得很好的，我的朋友说你昨天晚上打呼噜打得很响的，因为我昨天晚上可能睡了5-6个小时。我真的感谢菩萨，感谢那个大悲故事的连长。阿弥陀佛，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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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大家看到我们这个陈树芬同学啊，他是来自浙江温岭市的啊，你看他就吃了一条黄鱼马上就发病了啊，这个因果报应啊真是丝毫不爽。有的是来得早，有的是来得迟，但是呢你要照这个业以后啊，迟早要报的啊。希望大家都能够深信因果，发菩提心，老实念佛，求生净土，阿弥陀佛。感恩我们各位发心忏悔的菩萨们，谢谢大家啊。心菩萨道。